九天尊在看清楚药老后，立马就惊叫道：“药尘，你的身体实力竟然都恢复了！”药尘却是眼神都没给他一个，直接冲着萧炎笑道：“小家伙，你先去帮其他人吧，他交给我便好。”萧炎惊喜之余，快速的点了点头，随后扭头就离开了，丝毫没有要留下来帮忙的意思，因为他已经凭着过人的灵魂感知察觉到药老那极端恐怖的气息，明白九天尊对上药老根本没有获胜的可能。萧炎很心安的就去研究青灵和天妖魁的战场了。九天尊眼睁睁的看着萧炎离去，虽极度想要拦截，却有心无力，只能嘴硬的表示，即便药尘恢复了巅峰实力又怎么样，还真以为能同魂殿抗衡不成？药老淡淡一笑，不甚在意的说道：“今日魂殿大肆来办星陨阁，你更是伤了我唯一的弟子，这份债总要还一些才是。”九天尊见吓唬这招不管用，决定先下手为强，强行挣脱药老的束缚，就拧出一头巨兽朝着药老攻去。结果药老只是手掌探出，猛地一握，就将巨兽隔空捏爆了。随后无形的空间巨手又朝着九天尊攻去。九天尊虽十分敏锐地架起了护盾，但空间之力席卷而开的瞬间，护盾就破了。九天尊直接倒飞了100来米。萧炎望着那占尽上风的药老，微微一笑，随后就准备加入暗金魁的阵营去对付黑天尊。因为经过之前的观察，他发现青灵正借助那远古天使的灵魂之力同白天尊战得火热，甚至隐隐略占上风。如今的局势，只要牵制住这黑天尊，萧炎所在意的人们就不会有太大的危险，只是星陨阁的普通弟子们就没有那么好运了。萧炎正在为怎么不变成光杆司令而发愁时，药老似乎也注意到了这个情况，于是空间巨手再度成型，一巴掌就朝着黑白天尊砸去。正在与天妖魁、青灵激战的黑白天尊虽察觉到了危险，却没有机会对着突如其来的攻击做出反应，于是天空之中多了2道血红的彩虹桥。随后在众人眼中实力极强的黑白天尊们就在远处的灵海吃出了一个巨大深坑。药老见黑白天尊老老实实的在深坑里趴窝，手掌连翻间就是数个空间巨手对着下方隔空轰去，地面上的那些魂殿强者们瞬间就悲催了。之前虐菜虐得有多爽，现在破碎的就有多彻底，在混乱中幸存下来的魂殿强者就慌了呀，连忙想要逃窜出星界。九天尊看着眼前混乱的场面，脸色阴沉的可怕，随后像是下定了什么决心，深吸了一口气后，迅速结出道道令人眼花缭乱的手印，之后一道白色身影就被召唤了出来。老九，没想到你竟然还真的启用了空间御剑。那白色身影缓缓道：“少啰嗦，自己看清楚此次的对手。”九天尊皱着眉沉声道：“来人正是魂殿8天尊裘地。注：裘地曾败于药尘之手，一直耿耿于怀。”8天尊看了看不远处的药老，很想知道如今的药尘是否还有着当年的那等威风，于是他同九天尊联手凝成了一个巨大的冰球，从那冰球内弥漫而出的恐怖能量波动直接吓走了众多强者。开玩笑，这等恐怖能量若是爆炸开来，整片山脉都将被夷为平地，他们才不要留下来陪葬呢。星陨阁内，风尊者等人此时也是面色凝重，看着冰球内所蕴含的能量，现在跑恐怕也是有些晚了。难道星陨阁要就此覆灭了吗？那九天尊像是生怕冰球威力不够大一样的，在出手之前又喷了一口心头血加成，随后才将他们的联合杀招与世苍穹推向了药尘。看着闪电般冲着自己暴掠而来的冰球，药尘却是诡异的平静，等冰球掠进其100丈范围时，才缓缓地抬起了手掌。九天尊2人看到药老竟然想要硬接冰球，都是忍不住的冷笑，之后笑容就僵在了脸上。他们看到了什么？药尘竟然将那高速旋转而来的冰球凝固住了，现场瞬间陷入一片死寂。九天尊2人懵了，他们2人联手的全力一击，就算是真的斗尊巅峰的强者，也不可能真的说让他停就停的。突然意识到什么的2人脸色瞬间变得煞白。与此同时，药老平淡的声音传来：“如今的我的确不能发挥10成之力，但是对付你2人倒是绰绰有余，因为现在的我并非是斗尊巅峰，而是半圣。”半圣2字一传出，所有目光都是汇聚到了药老身上。风尊者等人震惊过后就是一顿狂喜，一旦星陨阁出了一位半圣的消息传出，星陨阁的名声以及实力定会在短时间内暴涨。魂殿日后若是再想灭了星陨阁，也得仔细掂量掂量了，毕竟这名半圣强者还是大陆第一的炼药师。
九天尊二人正觉得脖子有些凉的时候，就见药老单手捏爆了冰球。众人望着那徐徐飘散而下的冰屑，都是狠狠地咽了一口唾沫。那可是足以毁灭这片山脉的恐怖攻击，就这么无了。冰球被毁之时，那九天尊二人嘴角同时溢出一道血迹，感受着体内紊乱的气息。二人那是又惊又惧，八天尊则是多了一些不甘，其实是嫉妒的发狂，又败了，而且是惨败。九天尊愤怒之余，脑子还是清醒的，拉着老八就欲走。这种无力甚至绝望的境地，还是快跑吧。药老看着二人狼狈钻进空间裂缝的动作笑了，随后伸出手掌，冲着二人撕裂的空间裂缝一握，一股可怕的劲风就直接穿透了空间。随后两声闷响就传了出来，与此同时，两道殷红血剑也是从那裂缝中喷射而出，冲着药老暴掠而去。只是那血剑还没靠近药老的身，就化为了血雾。血剑散去之时，九天尊那愤怒的咆哮声透过空间响彻了这片天地。药尘，你等着，我魂殿绝不会善罢甘休。药半圣完全没在怕的好吗？要不是刚刚进入半圣，根基不稳，那两人能跑掉？哼！魂殿退去的3天后，星陨阁突然又热闹了起来，每天登门的拜访者那叫一个络绎不绝呀。此时的药尘为了躲懒，将应酬的事都交给封尊者后，就钻进了石塔。不曾想碰到了同为甩手掌柜的萧炎。萧炎想了想，决定退下手中的戒指，将之还给药尘。药老接过戒指后嘀咕了一句，当初我将毕生所学都留在了戒指中，想必你也学了10之8九，这些东西你留着也的确没有了太大作用，不过这东西对你却是有着大用的。语毕就召唤出了古灵冷火，准备送给萧炎。萧炎自然是拒绝的。药尘见萧炎油盐不进的样子，就不再理会他，直接出手抹去了古灵冷火上的灵魂印记，并将之弹到萧炎面前。萧炎看着眼前脸色有些苍白的药老，瞬间就红了眼眶。古灵冷火算是陪伴药老最久的东西，如今却被他亲手抹除了灵魂印记。药老见萧炎的样子也是有些感触，随后摆了摆手就催促萧炎赶紧种植灵魂印记。事已至此，萧炎只好收下了那森白火焰。药老见古灵冷火成功入体，就问起萧炎有没有凑齐净莲妖火的蛊图。萧炎十分郁闷的道，自从在黑小玉得过一块后，就再没有半点所获。药老沉思了一会儿后表示自己会尽力帮忙打探的，随后又冲着萧炎道，有个熟人来星陨阁找你，你要不要见见？谁？萧炎见药老的脸色有些古怪，一时间有些懵。纳兰嫣然。听到药老声音的一瞬间，萧炎的眉头就皱了起来，以纳兰嫣然的性子，应该不会没事儿来找自己，除非云云出事儿了。好了，本期分享就到此结束喽。视频都看到这里啦，给牛奶点个赞吧，订阅了的朋友记得开启小铃铛哟，这样就不会错过牛奶的更新啦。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拜拜，下期再见。